奔驰作为一个经典的豪车品牌，深得各个群体的喜爱。无论是商务范儿十足的大老板，还是只要够动感够劲儿的年轻人，总有一款奔驰能满足其口味。但也不难发现，大老板们的奔驰在车标上往往是经典的立标，而年轻人开的奔驰大多是大标，也就是在进气格栅上有个大大的相当明显的奔驰三叉戟标志。难道立标和大标就仅仅是一个站着一个躺着的区别吗？当然不是，讲究可大了去了。在欧美国家，奔驰绝大多数的车标采用的是立标，他们认为只有立标才更有味道，能显示出奔驰的王者风范。其实咧，在奔驰的母国，人们也只有将 C 级、E 级、S 级的奔驰车称为奔驰，其他的则称为梅赛德斯。不过到了中国，为了省事儿，凡是三叉戟的那一律叫做奔驰了。其实现在奔驰的立标和大标在功能上还有着立标谈生意、大标谈恋爱的作用。立标对于商务人士来说显得更为稳重大气，谈生意的时候自然就加分不少，而大标其实在街头就很显眼，就能被一眼认出，而且位于进气格栅的正中位置，对于一些年轻的小女生来说也是很有吸引力的哦。不过现在立标的奔驰越来越少，倒不是人家一味的迎合中国市场做出的调整，而是立标的车标在行驶过程中更容易增加风阻，更容易发生碰撞，多种原因综合后，大标日趋占据上风也就越来越多。